4000米深海出现奇怪警报按钮，还能发出诡异光线。3种长相逆天动物。大自然是一位神奇的造物主，地球上生活着各式各样的动物，有的动物长相很萌，人见人爱，花见花开；有的动物长相十分逆天。本期节目，我们来看一下3种长相奇特的动物。第一眼看到这个家伙，很多人都会以为这是一个警报按钮，甚至还会萌生出一种想要去按的冲动。实际上，这是一种海洋生物，名字叫做警报水母。警报水母也被称为交环关水母，属于腔肠动物门波水母纲关水母目领状水母科，主要分布在印度洋和西太平洋一些海域。警报水母的体盘呈现深红色，其伞部特别扁平，关钩上面的伞部中央十分厚实，而且呈现凸透镜状，看起来很像一个警报器。这也是它们名字的来源。警报水母主要生活在水深1000米到4000米的地带，由于其生活环境比较恶劣，因此人类目前对这种动物知之甚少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如果警报水母受到攻击，它会发射出一系列闪光，从而让捕食者暴露在其视野范围内。科学家通过模拟警报水母的发光机制，在深海中观察到了很多罕见的海洋生物。眼前这个家伙画风有点奇怪，他张着嘴巴，开怀大笑，看起来无忧无虑。实际上，这是一种蜘蛛，名字叫做笑脸蜘蛛。众所周知，鳞翅目的动物翅膀上和猪形目的后背上经常呈现出一些奇怪图案。笑脸蜘蛛是美国夏威夷群岛上面一种特殊的蜘蛛，由于它们背上带有笑脸花纹，看起来很像一张人脸，因此得名为笑脸蜘蛛。笑脸蜘蛛是一种体型比较小的蜘蛛，它们身长只有5毫米，腹部一般呈现球形，而且没有毒性。不同笑脸蜘蛛身体上的图案也不尽相同。科学家认为，笑脸蜘蛛身体上的人脸图案是用来吓唬其他猎食动物的。眼前这种动物的长相就更加有辨识度了，从背后观看，其整个身体就是一张人脸，而且颇有一种脸谱风格。这是一种叫做红藓椿的昆虫，红藓椿属于半翅目椿科藓椿属，主要生活在东南亚热带一些地区，在我国西双版纳偶尔也会发现它们的踪迹。由于长相酷似人脸，因此红藓椿也被称为人脸臭虫。虽然这种动物并没有毒素，但是一旦遇到危险，红藓椿会释放出生化武器，通过释放臭屁来将敌人熏走。大自然就是如此神奇，形形色色的动物们让人大开眼界。